4连装备5连装备，6洞装备，瓦尔宝珠、灌输宝珠、圣甲虫、精华、女神祭品、命运卡组。这张卡不错哦。催化剂，加油！化石、圣油、技能宝石。老公，高级圣甲虫、高级催化剂，高阶点金石、高级圣油，要不能停！嘿嘿，好耶，神圣石。